有时候我们看到一个平平淡淡的视频，但是给人一种高级感。但是我们又说不出来这种高级感是从哪里产生的，这时很可能就是音效在起作用。一个看起来风格很简洁的视频，如果你打开它的时间轨道看它的原文件，你会发现，它的时间轨道其实很复杂的，里面会有密密麻麻的一层一层的音效组成。但要达到这种好的效果，需要花费我们很多视频后期的精力。我们首先需要从音效库里面去找到合适的音效，然后再把音效和视频的画面对应起来。最后可能还会要去调整各种参数。那有没有办法让 AI 来帮我们配音效呢？当然是有的，瑞威的 SoundFan 就可以帮我们完成这项工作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 AI 完成怎么样。